谁进谁扣钱。哎，打小孩似的。还来，再喊扣钱哈。打小孩似的。棋逢对手。棋逢对手哈。啊，你说的哈。啊。嘿嘿嘿。哎，谁让你说棋逢对手？嘿，你瞅我直接扣钱。哎呀，哎，没有生气，没有生气。行。他侮辱我了。哎呦，再给我力量呗！你们不懂，没必要懂。哎呀，好想！给我还手！干啥？你没抢到，你要不玩了。